刘秀兰又一次从梦中惊坐起来，浑身被冷汗浸透，睡衣粘在后背上，冰冷刺骨。还是那个梦，梦里是无边无际的幽绿色的深水。他的女儿张月，他那失踪了整整3年的女儿，就在水里漂浮着。她穿着失踪那天穿的蓝色连衣裙，脸色清白，黑色的长发像水草一样散开。她不说话，只是拼命地指着一个方向，嘴巴一张一合，没有声音，只能吐出一串串细密的气泡。这一次，刘秀兰看清了，女儿指的是隔壁，是她家墙壁的另一边，邻居老赵家的方向。大勇，大勇！她猛地推醒身边熟睡的丈夫张大勇，声音嘶哑的像是砂纸在摩擦。我看见月月了，她在老赵家的鱼缸里。这是同一个梦，连续做的第7个晚上，而这一切都要从3年前那个大雨滂沱的下午说起。3年前，临江市的夏天黏腻而漫长，张家的日子虽然清贫，却也温馨。丈夫张大勇在一家国营老厂上班，踏实肯干。刘秀兰没有正式工作，打点零工，一心扑在这个家里，照顾女儿张月的饮食起居。女儿张月是他们夫妻俩的骄傲，16岁的年纪，在市重点高中念书，成绩拔尖，人又文静懂事，从不让父母操心。那是个周六，张月说要去市图书馆查点资料，准备下周的考试。妈，中午不用等我吃饭了，我跟同学在外面随便吃点。她站在门口换鞋，白色的帆布鞋，蓝色的连衣裙，扎着清爽的马尾，回头一笑，眼睛弯弯的，像天上的月牙。知道了，路上小心，早点回来。刘秀兰正在厨房里煲汤，浓郁的骨头汤香味弥漫了整个屋子。那是刘秀兰见女儿的最后一面。下午3点，天色说变就变，乌云毫无征兆地压了过来，豆大的雨点噼里啪啦地砸下来，整个临江市都笼罩在一片白茫茫的水汽里。刘秀兰站在窗边，看着窗外越下越大的雨，心里开始隐隐不安。5点、6点、7点，墙上的挂钟滴答作响，每一次跳动都像一根针扎在刘秀兰的心上。张大勇也下班回来了，看着空荡荡的屋子和妻子焦急的脸，心里也是一沉。给月月同学打电话问了吗？问了，都问了。他们说下午就分开了。月月说她直接回家，电话打到女儿的手机上，起初是无人接听，后来直接变成了冰冷的关机提示音。夫妻俩再也坐不住了，抄起雨伞就冲进了大雨里。从家到图书馆那条不长的路，他们来来回回找了3遍，吼得嗓子都哑了。回应他们的只有哗哗的雨声。晚上10点，他们冲进了派出所，负责接待他们的是市刑警队的副队长王强。他当时30出头，人很精干，看着眼前这对被大雨和惊恐折磨得不成样子的夫妻，他一边安抚，一边有条不紊地记录着信息。失踪时间：今天下午3点到5点之间。失踪地点：市图书馆到幸福社区路段。衣着特征：蓝色连衣裙，白色帆布鞋。接下来的1个星期是张家夫妻这辈子最难熬的日子。警方出动了大量警力，调取了沿路所有的监控。可是3年前的临江市，监控探头远没有现在这么密集，很多路段都是盲区。监控只拍到张月下午2点50分走出图书馆大门，之后他就像一滴水珠汇入了奔腾的江河，消失得无影无踪。王强带着人几乎把整个临江市翻了个底朝天，他们排查了所有在那段时间有案底的惯犯，走访了学校、亲戚、朋友。张大勇和刘秀兰也疯了一样，印了上万份寻人启事，贴满了临江市的大街小巷。可结果什么都没有，没有目击者，没有勒索电话，没有一丁点线索。一个活生生的16岁的女孩，就在一个大雨滂沱的下午，人间蒸发了。3年，1000多个日日夜夜，时间没有抚平伤痛，只是把尖锐的刺痛熬成了一碗无时无刻不在灼烧5脏6腑的苦药。张家还是那个张家，住在幸福社区3号楼401，屋子依然干净整洁，但处处都透着一股死气沉沉。女儿张月的房间还保持着她离开那天的样子，书桌上摊开的课本，
床头摆放的玩偶，一切都好像主人只是短暂的出了个门，马上就会回来。刘秀兰每天都会进去打扫，擦得一尘不染。她常常一坐就是一下午，抚摸着女儿的被子，对着空荡荡的房间说话。张大勇把所有的悲痛都压进了心底，他申请了厂里最累的岗位，每天拼命加班，用极致的疲惫来麻痹自己，只有这样，他才能在夜里勉强睡上几个小时。这个家早就被掏空了。他们的邻居住在402的赵富贵，人称老赵，依旧深居简出。老赵50多岁，是个官夫，无儿无女，性格孤僻。3年前女儿出事时，警察也曾上门排查过，他表现得很平静，说那天下午他一直待在家里侍弄他的宝贝鱼，没听到任何动静。他家那个巨大的鱼缸是整个幸福社区都出了名的。那天刘秀兰出门倒垃圾，正好碰到老赵提着一袋活鱼食回来。刘妹子，还没吃饭啊？老赵挤出一个有些僵硬的笑。没。刘秀兰下意识地后退了半步，避开了他有些过分热情的眼神。他的目光不由自主地落在了402那扇紧闭的防盗门上，他仿佛能穿透那扇门，看到客厅里那个巨大的占据了半面墙的鱼缸。我这人没别的爱好，就是弄这几条鱼。老赵似乎看穿了他的心思，晃了晃手里的袋子。费钱也费功夫。刘秀兰没接话，点了点头，匆匆下了楼。他总觉得这个老赵有些不对劲，但又说不上来是哪里。就是从那天起，刘秀兰开始做梦。起初梦是模糊的，她只觉得坠入了冰冷的水中，到处都是黑暗，压抑得她喘不过气。渐渐的，梦清晰了起来，她看见了女儿，看见了女儿指着隔壁，看见了女儿嘴里吐出的水泡。她开始失眠，整夜地睁着眼睛，听着墙壁另一边隐约传来的浴缸过滤系统低沉的嗡嗡声，那声音像魔咒一样，让她浑身发冷。她把梦告诉了丈夫大勇，我梦见月月了。张大勇看着妻子形容枯槁、眼神涣散的样子，心疼得像刀绞一样，他只能把她搂在怀里，一遍遍地安慰：秀兰，你是太想女儿了，别胡思乱想啊，咱们明天去看医生好不好？可刘秀兰知道，那不是胡思乱想，一个母亲的直觉，在心里疯狂地尖叫。梦境像一张越收越紧的网，将刘秀兰的理智寸寸勒断。她开始出现幻觉，总觉得隔壁的墙在渗水，总觉得空气里有股若有若无的鱼腥味。她会趴在墙上，耳朵紧紧贴着冰冷的墙面，一听就是半天。秀兰，你这是干什么？你别吓我。张大勇下班回家，看到的就是这样一幅景象。他冲过去，想把妻子拉开。别动！刘秀兰一把甩开他，眼睛里布满血丝，神情亢奋而神经质。我听见了，我听见月月在哭，她就在墙那边，她在叫我。张大勇的心沉到了谷底，他知道妻子快要被逼疯了。万般无奈之下，他拨通了一个3年来他最不想拨打却又无比熟悉的电话，市刑警队王强的办公室。王强正在为一起棘手的系列盗窃案焦头烂额，办公桌上堆满了案卷。喂，王队，幸福社区的张大勇又来了，非说女儿托梦，让咱们去查他邻居。一个年轻警员探头进来说道。又来了。王强皱了皱眉，没等他说完，他办公桌上的电话就响了，是张大勇打来的。电话里，张大勇的声音充满了疲惫和绝望，他克制地条理清晰地讲述了妻子最近的状态，讲述了那个荒诞不经的托梦。王警官，我知道这听起来很离谱。张大勇的声音带着一丝恳求，我不信这些，可是秀兰她快撑不住了，我求求你，能不能就当是帮我个忙，派个社区的同志上门问问，就说做个普通回访，也好让他安安心。王强沉默了。作为一名老刑警，他见过太多因失去亲人而精神失常的家属，他们会抓住任何一根稻草，哪怕那根稻草是如此的荒谬。张师傅，我理解您的心情。王强的语气很职业，也很无奈，但是我们办案讲的是证据，没有证据，
单凭一个梦，我们没办法对任何公民采取调查措施。您太太最好还是去看看心理医生。挂了电话，王强烦躁地揉了揉眉心。张月失踪案是他心里的一根刺，3年了，杳无音信，活不见人，死不见尸。这不仅是一个家庭的悲剧，也是他职业生涯里一个巨大的失败。可一个梦，这要他怎么查？他把这件事当成一个可怜父亲的无奈求助，记录在案，然后就抛在了脑后，继续投入到紧张的新案情中。他不知道，刘秀兰的耐心已经耗尽了。刘秀兰决定，不等等了，既然警察不信他，那他就自己去找证据。他像一个幽灵，开始没日没夜地观察隔壁的赵富贵。他透过猫眼，看着他每天提着菜篮子出门，看着他拎着鱼食回家。他记录他出门和回家的时间，精确到分钟。他发现老赵的生活极有规律，但有一个特点，他几乎从不拉开客厅的窗帘，那扇正对着楼下花园的窗户，永远被厚厚的土黄色窗帘遮得严严实实。唯一能看到屋里光亮的，只有晚上，昏黄的灯光会从窗帘缝隙里透出来，还有浴缸那幽幽的蓝绿色的光。这天下午，刘秀兰算准了时间，估摸着老赵快要出门去社区门口的棋牌室了。他从厨房里拿出一个空碗，深吸一口气，敲响了402的门。门开了一条缝，老赵那张布满褶子的脸露了出来。是刘妹子啊，有事？赵大哥。刘秀兰努力让自己的声音听起来正常。家里酱油没了，想跟您借点儿。哦，行，你等着。老赵说着，转身进屋，却没有完全把门关上。就是这个空档，刘秀兰的视线终于毫无阻碍地投射了进去。客厅不大，陈设简单，但那个巨大的浴缸几乎是瞬间就攫取了他所有的注意力。它太大了，长近2米，高过1米，像一堵玻璃墙横在客厅里。里面水体清澈，几条通体泛着金属光泽的巨大龙鱼正在缓缓游弋。缸底的过滤系统发出低沉的轰鸣，让他心头发紧。给。老赵拿着一瓶酱油走了回来，他的身体不动声色地挡住了刘秀兰的视线。谢谢赵大哥。刘秀兰接过酱油，却没有立刻离开。他鼓起所有的勇气，指着那个鱼缸，状似无意地问：赵大哥，你这鱼养得真好，真漂亮，花了不少钱吧？话音刚落，老赵的脸色瞬间就变了，那是一种极其不自然的混杂着警惕和厌恶的神情。他脸上的笑容消失了，声音也冷了下来。我家的浴缸有什么好看的？就是个玩意儿。说完，他几乎是把酱油塞到刘秀兰手里，然后砰的一声关上了门。刘秀兰被关门声震得一个哆嗦，她站在402门口，手里握着冰冷的酱油瓶，心脏狂跳。就是这个反应，一个正常人被邻居夸奖自己的爱好，绝不会是这种反应。他在心虚，他在害怕。这个认知像一道闪电，劈开了刘秀兰心中所有的犹豫和彷徨。他转身跌跌撞撞地跑下楼，没有回家，而是径直冲向了马路。他的目标无比明确，临江市公安局。这一次谁也别想拦住他。临江市公安局刑警队的大办公室里，气氛紧张而忙碌。王队，城西的案发现场又发现一枚新的鞋印，跟前几个现场的比对结果出来了。王队，视频追踪断了，嫌疑人进了一个没有监控的老旧小区。王强正被一堆线索搞得焦头烂额。办公室的门突然被推开了，是刘秀兰。她像一阵风一样冲了进来，头发凌乱，脸色苍白，眼睛里却燃烧着一种偏执的灼人的火焰。王警官，他一把抓住王强的胳膊，指甲几乎要嵌进他的肉里。我找到证据了，就是他，就是赵富贵。他的反应不对劲，我求求你，你去查他，去查他家的浴缸。他情绪激动，声音尖利，整个办公室的人都停下了手里的工作，看了过来。陈女士，应为刘女士，您冷静点。王强用力掰开她的手，眉头拧成了一个川字。我们说过了，办案需要证据，不是凭感觉。我的感觉就是证据，我女儿在梦里告诉我的，她就在那个浴缸里。刘秀兰彻底失控了，开始大声哭喊。就在这时，张大勇也气喘吁吁地赶到了。
他一把抱住濒临崩溃的妻子，这个沉默坚韧的男人，第一次在众人面前红了眼眶。他抬起头，看着王强，一字一句地说：“王警官，我老婆没疯，她只是太想女儿了。以前我不信她，但现在我信她。求求你，就当是可怜我们，去看看，哪怕只是去看一眼，行吗？”王强看着眼前这对被悲伤和绝望折磨得不成人形的夫妻，心里的某处被狠狠地触动了。他沉默了良久，最终重重地叹了一口气：“小刘，跟我走一趟。”他对着身边一个年轻警员说：“就说是社区安全排查，重点检查一下消防和燃气。幸福社区3号楼下，张大勇和刘秀兰被要求在警车里等待。”刘秀兰双手合十，死死地盯着4楼的窗户，嘴里念念有词。王强带着小刘敲响了402的门，开门的依旧是赵富贵。他看到穿着制服的警察，愣了一下，但很快就恢复了镇定。“警官同志，有事吗？社区安全排查，了解一下情况，不会耽误您太久。”王强的语气很平淡。赵富贵很配合地让他们进了屋，屋子里很干净，甚至有些过分整洁了，和他孤僻邋遢的外表完全不符。王强的目光不动声色地扫过整个房间，最后落在了那个巨大的浴缸上。水质清澈见底，缸内铺着厚厚的珊瑚沙，点缀着几块黑色的火山岩，几条名贵的龙鱼摆着尾巴，姿态悠然，一切看起来都毫无破绽。王强按流程询问了几个关于消防安全的问题，赵富贵都对答如流。小刘甚至还笑着说：“王师傅，您这鱼养得真好，跟水族馆似的，瞎养着玩的。”赵富贵陪着笑，但眼神却不自觉地瞟向王强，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紧张。王强知道，这次走访大概率又是无功而返。他准备结束这次荒唐的托梦调查，下去给那对可怜的夫妻一个交代。出于职业习惯，在离开前，他拿出手电筒，最后扫视了一圈。强光手电的光束像一把利剑，划破了水体，照亮了浴缸的每一个角落。就在光束扫过缸底一块最大的用来造景的黑色火山岩时，王强的动作猛地顿住了，他的眼神瞬间变得锐利如鹰。他保持着手电筒照射那个位置的姿势，一动不动，足足停了5秒钟。他身边的年轻警员小刘好奇地顺着光束看过去，只看到火山岩和珊瑚沙的缝隙，好像没什么特别的。赵富贵脸上的血色在那一刻以肉眼可见的速度退了下去。王强缓缓抬起头，目光从浴缸转向脸色煞白的赵富贵，语气平静的可怕：“王师傅，你这浴缸多久没彻底清过缸了？经常换水啊？干净得很。”赵富贵的声音已经开始发颤。王强没有再理他，而是收回手电筒，拿起了对讲机，用一种不带任何感情的冰冷的语调清晰地发出了指令：“技术队，带全套勘察设备和排水工具到幸福社区3号楼402。重复，带全套设备。”王强的指令通过对讲机发出，清晰冰冷，像手术刀一样划破了402室内的凝滞空气。赵富贵的身体猛地一颤，那张原本就没什么血色的脸瞬间变得像墙壁一样灰白。他嘴唇翕动，想说点什么，却只发出了呵呵的类似漏风箱般的声音。年轻警员小刘已经完全收起了刚才的轻松，他警惕地站到了赵富贵的身侧，一只手不经意地按在了腰间的警用装备上。王强的眼睛则始终没有离开赵富贵，他刚才在手电筒的光束下看到了什么？在那块最大的黑色火山岩下面，与缸底白色珊瑚沙的交界处，有一个极其微小的几乎与沙石融为一体的东西在反光。不是鱼鳞，不是玻璃珠，那是一枚小小的月牙形的金属片，上面似乎还有一个模糊的刻印字母。对于一个普通人来说，那可能什么都不是，但对于一个处理过上千起案件的老刑警来说，任何出现在不该出现地方的东西都叫异常，而异常往往就意味着线索。10几分钟后，楼道里响起了沉重而急促的脚步声，技术队的同事们带着大大小小的勘察箱和工具上来了。赵富贵看着这副阵仗，双腿一软，几乎要瘫倒在地，被小刘眼疾手快地扶住，
王师傅，麻烦你配合一下，先到旁边坐着。王强的语气不容置疑。排水工作开始了，一根粗大的水管从勘察箱里接出，伸进巨大的浴缸，另一头连接着楼下的污水井。随着水泵的轰鸣声响起，缸里的水以肉眼可见的速度下降。那几条名贵的龙鱼在迅速下降的水位中开始焦躁地冲撞，最后被技术人员用专业的网兜捞出，放进了临时增氧的水箱里。楼下的警车里，刘秀兰和张大勇听着楼上传来的动静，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大勇，有动静了，有动静了！刘秀兰抓着丈夫的手，指甲深陷，浑然不觉。别急，秀兰，别急。张大勇嘴上安慰着，可他自己的心跳也快得像要从胸腔里蹦出来。希望和恐惧像两只巨手，反复撕扯着他们。4楼，浴缸的水终于被抽干了，一股浓重的混杂着水腥、鱼腥和沉积物腐败的复杂气味弥漫在整个客厅。2名技术人员穿上防水服，小心翼翼地跨进空无一物的浴缸里。王强站在缸外，用手电精准地照着那个位置。李队，应为王队，是这里吗？对，就是那块最大的火山岩，把它挪开。技术人员合力将那块湿滑沉重的火山岩缓缓抬起。就在岩石被挪开的瞬间，所有人都看清了，那根本不是什么金属片，那是一枚小小的被砂石半掩盖住的银色吊坠。吊坠的款式很别致，是一个小巧的月亮造型，而在月亮的尖角上清晰地刻着一个花体的英文字母 Y， 原为 J， 因改名为张月，故改为 Y。 月。楼下的刘秀兰仿佛心有感应般，突然捂住了胸口，呼吸困难。王强的眼神一凛，他立刻下令小心取证，把吊坠和周围的砂石全部打包。是。技术人员用镊子极其小心地将那枚吊坠夹起，放进了乌军证物袋里。做完这一切，王强直起身，缓缓地走向已经面如死灰的赵富贵。他没有问吊坠是谁的，也没有问为什么会在这里，他只是把那个装着吊坠的证物袋举到了赵富贵的眼前，用一种平静到极点的声音陈述了一个事实。赵富贵，3年前张月失踪那天，你穿的是一件蓝色的工装外套，你家的垃圾桶里有半包没抽完的红煤烟，你下午2点到5点之间没有出门。这些都是3年前卷宗里记录的平平无奇的信息，可此时从王强嘴里说出来，每一个字都像一记重锤砸在赵富贵的神经上。赵富贵的心理防线在看到那个吊坠时其实就已经崩溃了。他瞪着那枚吊坠，眼神涣散，嘴里开始含混不清地反复念叨着一句话：不是我，不是我杀的，我不是故意的，不是我。王强对着小刘使了个眼色：赵富贵，你因涉嫌与一起失踪案有重大关联，现在依法对你进行传唤。冰冷的手铐咔嗒一声铐住了赵富贵颤抖的双手。临江市公安局的审讯室里，灯光亮得刺眼，赵富贵蜷缩在审讯椅上，像一滩烂泥。从被带回到现在，他一直重复着那句不是我故意的。王强坐在他对面，没有说话，只是静静地看着他。他在等技术队对浴缸的勘察结果，也在等赵富贵自己心理防线的彻底崩盘。1个小时后，审讯室的门开了，小刘拿着一份刚打印出来的报告快步走了进来，递给王强。王强的目光在报告上一扫，眼神变得愈发冰冷。他把报告放到桌上，推到赵富贵面前。赵富贵，你家的浴缸3年来换过2次水，但从来没有清过底，对不对？赵富贵没吭声。你缸底铺了2层砂石，上层是今年新换的珊瑚砂，很干净，但是在珊瑚砂下面还有一层厚达10公分的老水草泥和火山岩颗粒。我们的技术人员在那层旧的泥沙里发现了这个。王强把另一个证物袋放在了桌上，袋子里是几颗米粒大小的毫不起眼的衣服纽扣，纽扣是蓝色的塑胶材质，上面有4叶草的暗纹。经过比对，这种纽扣和你家失踪的邻居张月他那件蓝色连衣裙上的纽扣是同一厂家同一批次的产品。赵富贵的身体开始剧烈的颤抖，
王强靠向椅背，语气依然平静，却带着千钧的压力。现在，我再给你看样东西。他拿出自己的手机，调出了一张照片，放到了赵富贵的眼前。那是张月16岁生日时拍的照片。照片上的女孩穿着那件蓝色的连衣裙，笑靥如花，脖子上赫然戴着那枚月亮造型的刻着字母 Y 的银色吊坠。看到这张照片，赵富贵像是被抽走了最后一丝力气，彻底垮了。我说，我全都没说，他嚎啕大哭起来，鼻涕眼泪流了一脸。3年前那天下午，一个隐藏了3年的肮脏而罪恶的秘密终于被揭开。赵富贵一直对正值青春期的张月怀有龌龊的偷窥欲，他甚至用针孔摄像头长期偷拍住在对门的张月。那天下午，张月去图书馆之前，无意中发现了赵富贵安装在自家窗台外的摄像头。正直又刚烈的女孩没有声张，而是直接敲开了赵富贵的门，当面与他对峙。他骂我不要脸，骂我畜生，说要去报警。赵富贵的声音因为恐惧而扭曲。我慌了，我就去求他，让他别说出去。他不听，转身就要走，我就上去拉他，他挣扎，我们就扭打了起来。我不是故意的，我真的不是故意的，我只是推了他一下，他的后脑勺正好撞在了那个浴缸的底柜角上，他就倒下去了，血流了一地，很快就不动了。审讯室里的空气仿佛凝固了，王强和小刘的脸上都露出了愤怒而震惊的神情。人死了之后，我害怕，我怕得要死。正好外面下着大暴雨，我想把它处理掉。后面的供述残忍到令人发指。赵富贵在自家的卫生间里将张月的尸体残忍地肢解，然后趁着深夜的滂沱大雨，将尸块用黑色塑料袋分装，绑上他浴缸里那些吸水性极强、密度又大的旧火山岩，分批次第悄悄地运了出去，全部沉入了离市区20多公里外一个早已废弃的采石矿坑里。那个矿坑深不见底，常年积水，是当地有名的死人潭。而张月的个人物品，包括那枚在挣扎中掉落的吊坠和衣服上扯下来的纽扣，则被他混在旧的缸底泥沙里，上面又铺上了一层厚厚的干净的珊瑚沙。他以为这一切都天衣无缝，他以为这个秘密会随着那个女孩永远地沉在冰冷的矿坑水底。他怎么也想不到，3年后会因为一个母亲的梦和一枚小小的卡在石头缝里的吊坠，而让他所有的罪恶大白于天下。真相有时比刀子还要伤人。王强拿着刚刚整理好的审讯笔录走出审讯室，感觉每一步都无比沉重。小刘跟在他身后，愤愤不平地骂道：这个赵富贵真是个畜生，千刀万剐都不解恨。王强没说话，他走到办公室的窗边，点了一根烟，深深地吸了一口。现在他要面对的是另一个难题，如何向那对还在等待的夫妻告知这个残忍到极致的真相。与此同时，他心里还有一个巨大的疑问盘旋不去，刘秀兰的那个梦到底该如何解释？难道这个世界上真的有托梦这种超自然现象？作为一名坚定的唯物主义者，一名讲究证据和逻辑的刑警，王强无法接受这个结论。他把自己的困惑告诉了前来协助案件的市局的犯罪心理学专家、经验丰富的陈教授。陈教授听完整案情的经过以及关于托梦的细节后，沉思了许久。李队应为王队，这个世界上没有鬼神，但人心有时候比鬼神更复杂。陈教授缓缓开口，这个托梦从心理学上并非无法解释，我更倾向于认为这是一种极其罕见的由巨大创伤和强烈情感引发的压抑性记忆提取，或者叫潜意识的具象化。什么意思？王强皱眉，意思是刘秀兰女士很可能在3年前就看到过能揭开真相的线索，但是这个线索在当时被她的大脑选择性的忽略了，或者说被女儿失踪的巨大悲痛给压抑到了潜意识的最深处。陈教授调出了3年前的卷宗，你看当时社区走访的记录里，有多位邻居提到在张月失踪后的几天里，
赵富贵家的动静很大，尤其是在夜里，总能听见他家传来搬东西和持续的流水声。赵富贵当时的解释是，他觉得浴缸的水质不好，在给浴缸做大扫除、换水、洗沙、换皂井时，在当时所有人的注意力都在找人上。这样一个看似合理的解释，自然没有引起警方的怀疑。刘秀兰当时处于崩溃状态，就算她看到或听到了什么，也根本无力去思考其中的异常。但是陈教授加重了语气，他的潜意识像一台忠实的录影机，把这个异常的画面记录了下来。深夜，邻居鬼鬼祟祟，和那个巨大的浴缸有关。3年来，这个被压抑的记忆片段在他心里不断的发酵。他对女儿无时无刻的思念，他对邻居莫名的怀疑，他内心深处想要寻找真相的强烈渴望，这些复杂的情感最终扭曲重组了这个记忆片段，以一种他能够理解和接受的方式呈现在了他的梦里。所以陈教授总结道，梦里的女儿是他思念的化身，梦里的水源于他潜意识里对浴缸和换水的记忆，而女儿指向邻居家，则是他被压抑的怀疑在向他自己发出求救信号。不是女儿在托梦，是这位母亲的潜意识在用一种悲壮的方式逼着自己去相信那个被他忽略了3年的最接近真相的直觉。听完这番解释，王强长长地呼出了一口烟。原来如此，真相远比鬼神之说更令人心酸，也更令人敬佩。那不是鬼魂的指引，那是一位母亲的爱，穿透了时间的迷雾，撼动了记忆的牢笼，为冤死的女儿叩响了通往正义的大门。市公安局的家属等候室里，空气是凝滞的。张大勇紧紧地抱着妻子，刘秀兰则像一尊雕像，一动不动地盯着门口的方向。当王强推开门走进来时，夫妻俩的目光像被磁石吸引一样，齐刷刷地投向了他。王强看着他们的2双充满着血丝和期盼的眼睛，准备好的一番说辞突然堵在了喉咙里，一个字也说不出来。最后他只是沙哑地开口，张师傅，陈女士，因为刘女士，你们跟我来一下。在王强的办公室里，夫妻俩终于听到了这个他们寻找了3年的答案。王强没有隐瞒，也没有添油加醋，他只是用最平静最客观的语气陈述了赵富贵供认的全部的犯罪事实，从偷窥到争执，到失手杀人，再到分尸抛尸，每一个字都像一把淬了毒的冰刀，狠狠地扎进刘秀兰和张大勇的心里。刘秀兰没有哭，也没有闹，在听到后脑勺撞在浴缸底跪脚时，她的身体只是轻轻地晃了一下；在听到废弃矿坑时，她的瞳孔猛地收缩了一下。当王强全部讲完，他始终一言不发，只是死死地盯着桌面上的一个点，眼神空洞的可怕。反倒是张大勇这个50岁的汉子，在听到女儿被沉入冰冷的水底时，再也抑制不住，趴在桌上，像一头受伤的野兽，发出了沉闷而痛苦的呜咽。他紧握的双拳青筋暴起，指甲深陷入掌心，渗出了血。过了许久，刘秀兰才缓缓地抬起头，她看着王强，嘴唇干裂，声音轻得像一阵风。王警官，我女儿她疼吗？一句话让在场的所有警员都红了眼眶。王强站起身，对着这对夫妻郑重地敬了一个礼，对不起，我们来晚了。第2天，天刚蒙蒙亮，10几辆警车拉着警笛浩浩荡荡地驶向了临江市东郊的废弃采石场。这里早已荒无人烟，巨大的矿坑像一道丑陋的伤疤横陈在大地上，坑底是一潭死水，颜色墨绿，深不见底。当地人管这里叫死人潭，说掉下去的东西就别想再捞上来。专业的潜水队和打捞队已经准备就绪，在赵富贵的指认下，警方确定了大概的抛尸区域。打捞工作异常艰难，水下环境复杂，淤泥很深，能见度极低。潜水员们轮番下水，一次又一次地进行地毯式的搜索。时间1分1秒地过去，岸上所有人都屏息等待着。张大勇和刘秀兰也在。王强本不想让他们来，不想让他们承受这2次伤害，可夫妻俩异常坚持。
他们说要来接女儿回家。刘秀兰依旧不哭不闹，只是站在矿坑的边缘，目光执着地望着那片墨绿色的水面，仿佛要把它看穿。临近中午，水面上终于传来了消息，找到了，找到了。那一刻，刘秀兰紧绷了3年的身体猛地一软，倒在了丈夫的怀里。当那具被淤泥包裹、残缺不全的骸骨被小心翼翼地打捞上岸，放在白布上时，张大勇再也支撑不住，跪倒在地，发出了撕心裂肺的哭喊。而已经昏厥过去的刘秀兰，眼角缓缓地滑下了一行清泪。3年的寻找，3年的等待，3年的期盼，3年的煎熬，在这一刻都化作了最残忍的现实。月月，她的女儿，真的不在了。张月的葬礼在一个阴雨天举行，就和她失踪那天一样。来送行的人很多，有学校的老师同学，有张家的亲戚朋友，还有很多同情他们遭遇的素不相识的市民。王强和刑警队的几个同事也穿着便衣，默默地站在了人群的最后。葬礼上，刘秀兰和张大勇显得异常平静，他们没有撕心裂肺的哭喊，只是安静地站在那里，看着女儿那张黑白色的依然在微笑的照片。他们亲手将女儿的骨灰盒放进了墓穴。张大勇用颤抖的手把墓碑擦了一遍又一遍，刘秀兰则在墓碑前摆上了一束女儿最喜欢的白色的百合花。她抚摸着墓碑上冰冷的名字，轻声地说：月月，不怕了，咱们回家了，以后再也不会冷了。葬礼结束后，夫妻俩谢绝了所有人的搀扶，他们互相搀扶着，一步一步走出了墓园。他们的背影在蒙蒙的细雨中显得那么瘦弱，却又透着一股无法被摧垮的坚韧。半个月后，赵富贵因故意杀人罪被依法判处死刑，立即执行。正义以一种迟到了3年的方式，终究还是到来了。1年后，临江市的夏天依旧炎热，幸福社区3号楼401室看起来和1年前没什么不同，但又好像什么都不同了。张月的房间不再是原封不动的样子，里面的东西被刘秀兰仔细地打包收进了储物柜里。房间被改造成了一个小小的书房，张大勇会在里面看看报纸，练练字。刘秀兰报名了社区的志愿者，她加入了宝贝回家寻亲组织，用自己的精力去帮助那些和她一样饱受煎熬的家庭。她变得忙碌，话也多了起来，眼神里重新有了光。张大勇的白头发似乎少了些，他不再疯狂加班，而是在下班后陪着妻子去公园散散步。他们脸上的悲伤还在，但那已经不是绝望，而是一种融进了骨血里的永恒的思念。这天是周末，夫妻俩一大早就坐上了去往郊区墓园的公交车。张月的墓碑前已经长出了青草，刘秀兰熟练地拔掉杂草，用湿毛巾把墓碑擦拭干净，然后摆上了一束新鲜的百合。张大勇则从包裹里拿出了一个苹果，那是女儿生前最爱吃的水果。两人在墓碑前站了很久，和女儿说着这1年来的家长里短，说着社区里的新鲜事，说着他们又帮助了哪个家庭找到了失散的孩子。就好像女儿从未离开，只是去了一个很远的地方上大学，他们只是在电话里和她分享着彼此的生活。临走时，一阵风吹过，墓碑前的一片树叶打着线儿，轻轻落在了刘秀兰的肩上。她停下脚步，捻起那片树叶，对着阳光看了看，然后她笑了，那笑容温暖而释然。她拉起丈夫的手，两人相携着走下了山坡，身影渐渐消失在灿烂的阳光里。生活还在继续，带着思念，带着伤痕，也带着永不熄灭的爱与希望，坚定地走下去。